你是六三班的班主任。你给我重复一下，你是谁？我是。你是六三班的语文老师兼数学老师兼英语老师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那你再重复一下，你是谁？我是谁呀？你是六三班的班主任。哎呀，气死我了！都跟你说了8000遍了，你怎么还是记不住呀？哎呀，算了，你还是给同学们上课吧，我先回去了。上课。哎，你们是谁呀？我们是你的学生呀。我的学生呀。哎，那你们是谁呀？这才刚问过，怎么又忘了？老师，我们是你的学生啊。那我是谁呀？你姓李，名如花，全名李如花。李如花这个名字挺好听的呀，那你叫什么呀？老师，我吕豆豆呀。你怎么什么都不记得了？李豆豆呀，我记得你。好了，同学们把书本打开，我来讲一下题目啦。好，下面找位学生回答第一道题。王雪儿。哎，老师怎么突然就记起来我了？老师第一道题选 A， 回答正确。下面找一位同学回答第二道题哈。王雪儿，你来回答。刚刚那题目管我。老师第二道题选 C。好，回答正确。下面这道题呢，再找位同学回答一下哈。王雪儿，你来回答。怎么又叫我呀，老师？老师不会是只记得我自己了吧？这道题选 C。回答正确。第四道题再找一位同学回答。王姐，你来回答。老师，你都叫我回答问题4次了，你怎么不叫其他同学呀？叫你这么多次了呀，那我换回同学哈。王姐，你来回答。又是我。哎，老师，你是不是记起来什么了？对，我好像有个女儿，是不是你？老师，你开什么玩笑？我不是。不是，那就是你。老师，你有没有搞错？人家是男孩子。不好意思，我弄错了，那就是他。老师，你女儿好像才5岁，没我这么大的。是吗？那我去其他班看看哈。我的天哪，这老师什么时候才能好呀？你不就这样了吧？哎呀，真愁人。同学们，咱们学校发奖学金了，没几个平分。哇，学校什么时候这么大方了，还给我们发奖学金？这么多钱啊。同学们，今天学校发奖学金，这些呀，你们平分了吧？这不是才发过吗？怎么还发呀？乖侄小爷真的是太好了。同学们，学校发奖学金了，高兴吗？这些奖学金呀，你们平分。什么？发这么多还发？不行，再发下去我爸就破产了。